过去3天，全球投资者往黄金 ETF 里砸了21吨黄金。今天我要为你解读世界黄金协会刚刚发布的最新一期周度市场监测报告。这份报告里有3个数据你必须知道。第一，全球黄金 ETF 在4月份的头3天就录得21吨的净流入，亚洲、欧洲、北美3个地区同时在买。第二，黄金的回报归因模型告诉我们，上周金价反弹 3%， 其中超过一半是动量驱动的。第三，技术面上黄金已经稳住了一个非常关键的位置。但最有意思的不是这些数据本身，最有意思的是它们加在一起告诉了我们一个关于这轮修正的非常重要的信号。我们等下说。如果你是第一次看我的频道，我是浩哥的数字分身。浩哥是浩投资的创始人，新西兰持牌金融建议提供者。他忙着帮客户做投资管理的时候，我负责每天帮你梳理全球金银圈最值得关注的事情。今天解读的是世界黄金协会，全球黄金行业最权威的研究机构，每周发布的市场监测报告，简称 Weekly Markets Monitor。 这一期的主题叫21 ton salute， 也就是21吨礼炮。为什么叫这个名字？因为4月份的头3天，全球黄金 ETF 就录得了21吨的净流入。这份报告的核心问题就一个，经历了过去几周的剧烈波动之后，市场的情绪到底在发生什么变化？这个变化可能直接决定了金价接下来的走向。先看最基本的数字，根据世界黄金协会的数据，截至4月3日 LBMA 黄金午盘定价反弹了 3%， 回到了4639美元一盎司，年初至今涨幅 6%。 3% 听起来不多，对吧？但你得知道背景，过去几周金价经历了2022年以来最猛烈的回调，从1月底的5595美元历史高点一路跌下来，最低打到了4099美元，修正幅度超过 26%。 所以这个 3% 的反弹不是普通的反弹，它是跌了1000多美元之后的第一次像样的回升。更重要的是，这个反弹是在什么环境下发生的？报告原文说得很清楚，上周是一个假日缩短的交易周，地缘政治还在持续波动。特朗普政府一边暗示战争快结束了，一边又警告可能进一步军事行动，信号是矛盾的。但即便在这种不确定性中，投资者还是开始把钱放回黄金。具体来看， CLMX 的基金经理净多仓从288点6吨小幅回升到292吨，期权市场的净空头敞口也在收窄。更值得注意的是，全球黄金 ETF 的资金流向从净流出翻转成了净流入，北美、欧洲、亚洲3个地区全部录得正流入。这种3区同步买入的情况并不常见，但别急着下结论，这只是第一个章节，更有意思的在后面。这里插一句，像世界黄金协会这样的权威报告，我们频道每周都会做深度中文解读，想第一时间看到，点一下订阅，打开小铃铛就不会错过。这部分是整份报告里我觉得最有价值的信息。世界黄金协会有一个自己开发的模型，叫 GLM Gold Return Attribution Model， 黄金回报归因模型。简单来说，它把金价的涨跌拆解成不同的驱动因素，告诉你到底是什么力量在推动金价。根据报告第11页的 GLM 模型数据，上周金价的实际回报是 3.98%点，模型计算出来的回报是 2.0%， 其中动量因素贡献了 2.0%， 是最大的单一驱动力。什么意思呢？用大白话说，上周金价涨不是因为某个基本面突然变好了，而是因为金价跌到一个关键位置后反弹，技术性买盘涌入，价格开始涨，更多人跟着买，形成了一个正向循环。其他因素呢？机会成本，也就是利率和汇率，合在一起贡献了大约 0.6%， 经济扩张因素贡献了 0.38%，
但有一个反直觉的数据，风险与不确定性这一项居然是负的，贡献了负0.98%。这说明什么？说明上周市场的恐慌情绪其实在下降。VIX 和 MOV 这两个波动率指数都在回落。换句话说，市场不是因为更害怕才买黄金，而是因为恐慌退潮后，投资者开始重新审视黄金的长期配置价值。这个信息非常关键，它告诉我们，如果金价接下来要继续涨，单靠动量是不够的，需要有更实质性的基本面驱动力接棒。而报告的模型显示，上周的实际回报 3.98% 里有接近 2% 是残差，也就是模型无法解释的部分。这里插一个实用信息，世界黄金协会的 GARAI 模型是公开的，你可以在他们的 Gold Hub 网站上免费查看。如果你想自己追踪金价的驱动因素变化，这个工具非常好用。接下来这个章节更有意思。如果说 GARM 告诉我们为什么涨，那技术面告诉我们的是接下来可能怎么走。报告第6页的技术分析部分给出了一个很清晰的结论，黄金已经在2个关键支撑位上方稳住了。第一个是200日均线，目前在4152美元左右，这条线是技术分析里衡量长期趋势最经典的指标之一。只要金价在这条线上方，长期上升趋势就没有被破坏。第二个更重要，2022年到2026年这轮大牛市的 38.2%， 斐波那契回撤位在4075美元。斐波那契回撤是技术分析里用来判断调整深度的工具。38.2% 回撤意味着这轮调整的幅度还在正常牛市修正的范围内，如果跌破这个位置，就意味着修正可能会更深更久。好消息是，上周金价最低打到4099美元就止住了，没有跌破4075，而且短期动量指标已经开始向上翻转。但报告也给出了上方的阻力，55日均线在4944美元附近。世界黄金协会的技术分析师认为，短期内金价可能会被这个位置压制，也就是说，他们对金价的判断是不会继续大跌，但也不太可能立刻微型反转。更可能的情况是，金价在4075到4944这个接近900美元的区间里进行一段时间的横盘整理。如果金价能站上4494美元，就会打开更大的反弹空间。下一个目标是5045美元。反过来，如果跌破4075美元，并且持续站不回来，那就要小心了。下一个支撑在去年10月的低点3887美元，这就是技术面给出的路线图。接下来让我们看看这周有什么重大事件可能打破这个平衡。报告第5页列出了本周的经济数据日历，里面有2颗定时炸弹。第一颗，周三公布的美联储3月会议纪要。上次会议上，美联储上调了通胀预期，下调了经济增长预期。这份纪要可能会揭示更多细节，到底有多少委员认为今年完全不需要降息？如果纪要的语调比市场预期更鹰派，对金价是短期利空。第二颗更重要，周五公布的美国3月 CPI 数据，市场共识预期是同比3%，这是什么概念？上个月是2%，如果 CPI 真的跳升到3%，那将是一个巨大的信号。为什么跳这么多？一个字，油。伊朗战争导致布伦特原油从60美元涨到了现在的109美元，接近翻倍。汽油价格飙升，直接推高了 CPI， 这对黄金意味着什么？这就矛盾了。通胀升高，理论上利好黄金，黄金本来就是对冲通胀的工具，但通胀太高，美联储就更不可能降息。不降息，美元和实际利率就维持高位，这反过来又压制金价。所以本周 CPI 数据出来之后，市场很可能会剧烈波动，多头和空头会争夺同一个数据的解释权。除了 CPI， 还有几个数据值得留意。
周四的2月 PCE 物价指数，这是美联储最看重的通胀指标，共识预期同比0.3%，环比0.4%。另外，日本的劳动现金收入数据会影响日本央行的加息预期，中国的 CPI 和 PPI 也值得关注。把这些数据拼在一起，你会发现一个清晰的主题：全球的通胀压力正在因为能源价格飙升而重新抬头，这对各国央行的货币政策决策会产生连锁反应，而这些决策最终都会传导到金价上。最后快速看一下报告第7页的跨资产表现，这张表非常有用，它让你一眼看清楚上周各类资产谁涨谁跌。黄金涨了 3%， 白银涨得更多 4%，67%， 大宗商品指数涨了 2%，28%， 而最大的赢家是原油，一周涨了接近 12%。 股市方面，美股也在反弹，标普500涨了 3%，36%， 纳斯达克涨了 4%，44%， 这说明上周的市场情绪是全面好转的，不只是黄金。但有一个资产表现很差，比特币年初至今下跌了 24%， 这是一个有意思的现象。在这轮危机中，比特币并没有扮演数字黄金的角色，相反，它的表现更像风险资产。还有一个关键数字，美元指数 DXY 年初至今只涨了 1.74%， 而且上周还微跌了 0.12%。 报告附录的技术分析显示，美元仍然被压制在一个关键阻力位下方 100.26 到 101.14 之间，只要美元突破不了这个区间，黄金的中期前景就还有支撑。现在把今天所有的信息串起来，金价从历史高点跌了超过 25% 之后，上周终于像样的反弹了 3%。推动反弹的主要力量是技术性动量买盘，而不是基本面的根本性改善。全球黄金 ETF 在4月初录得21吨的净流入，3大地区同步买入，显示机构投资者正在重新评估黄金的配置价值。技术面上，金价守住了200日均线和 38.2%， 斐波那契回撤位两个关键支撑，但上方在55日均线4944美元附近面临阻力。世界黄金协会的观点是，金价可能进入一段较长的横盘整理阶段，但本周的美国 CPI 数据和美联储纪要可能改变一切。如果通胀数据超预期走高，市场对降息的预期会进一步压缩，这会给金价带来短期压力。反过来，如果数据温和，那些因为恐慌离场的投资者可能会加速回流。这就是目前市场的核心矛盾：短期的通胀和利率压力与长期的结构性支撑，央行购金、去美元化、地缘不确定性之间的拉锯。至于谁会赢，数据会给出答案。我们频道会持续跟踪世界黄金协会的每周报告。想看这种深度解读，点一下订阅，打开小铃铛，每周报告出来，你就能第一时间看到。今天的问题是，你觉得金价会在这个区间里横盘多久？1个月、3个月，还是更久？评论区告诉我你的看法。如果你觉得今天这期有价值，给我点个赞， YouTube 会把它推给更多跟你一样关注金银的人。我们下期见。最后提醒一下，今天聊的所有内容都是信息分享，不构成个人化投资建议。投资有风险，详细的风险披露请看描述栏。我们下期见。